大家好，我是爱种菜的洗小厨。今天我来分享怎样种植生姜中的种植之前所需要做的催芽工作。简单的3个步骤：选种、赛种和催芽。这3步看似简单，却是种植生姜时很重要的过程。做好了这3步再种呢，出苗率就会非常高，而且更快更齐，姜也长得更健壮。喜欢家庭种植的朋友，欢迎点击订阅关注我的频道，并且打开旁边的小铃铛，更多家庭有机种植的视频会定期更新哦。首先我们先来看第1步，选种。我们这里的姜卖的是非常昂贵的，最贵的时候曾经卖过80到90澳元1公斤，所以如果自己能种出来的话，那简直太值得，太有成就感了。我们家庭种姜一般都是超市或市场买来的姜，姜种的好坏直接决定了后期姜的生长，所以选择姜种是关键的一步。我们要选择姜块肥大、丰满、皮色光亮、肉质新鲜、无病虫害的，不要选干缩的、有腐烂的、受冻了的。俗话说母壮而子肥，选择姜种要肥胖而且鲜亮，营养状况好的，在这上面所生出的幼芽就会比较肥壮，而瘦弱干瘪的姜种营养状态差，生出的幼芽大多比较瘦弱。选好了姜种之后呢，我们再来做第2步，晒姜种。那么姜种选好了之后，为什么要晒呢？在这里我总结了晒姜种的4个目的和好处。第一呢，是为了减少姜块上的病菌，使种植时减少病害的发生。第2呢，可以提高姜块的温度，促进快点发芽。姜呢，在温度高于15摄氏度时才会开始发芽。通过晒姜可以提高姜块内部的温度，加速内部营养物质的转化，从而为催芽积蓄更多的营养。第3点呢，在晾晒时可以降低姜块里水分的含量，防止催芽和种植时发生腐烂。第4点呢，通过晾晒可以挑出有问题的姜块，比如那些内部发生腐烂的姜块。经过这么一晒，表皮就会发生皱缩，我们就可以将这样的姜种挑出去。那么了解了晒姜的好处呢，我们就把这些姜拿出去晒晒。晾晒之前，我先把这些姜切成一块一块的。切的时候要注意切成每个姜块上带1到2个姜芽的芽点。这里晒姜的容器要注意，不要使用金属的，像不锈钢的这样的容器。在太阳的照射下，金属容器会升温很高很快，会烫坏了姜块。建议放在木板上或者是纸壳板上晾晒。也可以像我这样，在容器内先铺上一层干草，然后把姜块放到干草上进行晾晒。晒姜要适度，不要晒得过度，不要暴晒，以免姜种失水过多，造成姜块干缩，导致之后发出的芽细弱。晒到这样的程度，切口处已经干了，表皮晒干燥了，在切口的表皮处稍微有些褶皱，这样证明切口处干透了。姜块整体上还是很有水分的，表皮没有起皱干瘪，这种状态就是最合适的程度了。一般大约晒3天左右就能达到这个程度。这些姜种晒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催芽了。在种植之前催芽这一步呢，可以让姜早点出苗，而且还可以延长姜在适合的温度下的生长时间。生长时间的延长就意味着姜可以长得更大更高产。给姜块催芽的最佳温度事实上是22到25摄氏度，这个温度下生出的幼芽呢比较健壮。姜块在这个温度下呢，一般2周左右就可以出芽。温度低于20度呢，发芽就会很慢，会延长发芽的速度。在温度超过28度的时候，发芽就会很快了。但是这个温度虽然发芽快，发出的芽会长得很细弱。催芽时如果长期放在高于28度以上的环境下，
这个姜芽就会长得比较瘦弱细长。所以温度太低比较慢，温度太高也不好，22到25摄氏度是最佳的。我这次呢用了2种方法进行催芽，这2种方法呢都可以给大家作为参考，大家可以看看哪种方法对于你们来说比较方便来进行选择。一种是用干草配纸盒香，我是用了一个小的鞋盒，然后放上一些干的 mulch， 也就是园艺用的甘蔗渣 mulch， 和干的草是一样的效果。干草的使用是起到了保温的作用。然后把晒好的姜块摆到干草上，摆好之后，上面再覆盖一层干草。然后就可以盖上盖子，放到温暖的地方。另一种催芽方法呢，是用干净的土配上锡箔盘，当然锡箔盘也可以换成塑料盒。在这里值得注意的是，要用干净的土，不要使用花园里挖出来的原土，原土里的虫害和病菌比较多，不利于姜的催芽。我用的就是那种袋儿装的 potting mix， 用来育苗的种植土。然后再把晒好的姜块依次的摆放在种植土上。摆好之后，上面再覆盖一层土。然后在土上稍微的喷一点点水分，不要喷多。再把这个盒盖上，轻轻地戳几个洞，保持盒内有空气流入。然后将这个盒子放到温暖的地方。关于温暖的地方，这2盒姜块我会根据气候条件变换位置。比如天冷的时候就会放到暖气口的附近，天气好、阳光好的时候也会把它挪到小温室里。但是由于我催芽的时间比较早，当时在早春的时候开始的，那时候气温还很低，没法保证气温是恒定的20几度，经常有低于15度的时候，所以发芽比较缓慢。这是在催芽30天的时候，我拿出来看看，已经有芽发出来了，但还是比较小的。放回去，继续再等待几天。又过了10天，催芽已经40天了，我们再拿出来看看。放在干草盒里的芽，比10天前大了不少。这块上面发了3个芽。再来看看放在土中催芽的那一盒，这个芽明显的比那一盒里的大很多，芽的长度有1厘米了。这一块也不错。还有这块，看来这一盒里的长得都很好。2盒里催芽结果的对比，放在土里的芽长得比较快一些，放在干草里催芽的芽尖儿刚刚开始冒出来。今年的春季太冷了，没有办法一直保持一直是22度的恒温，在忽冷忽热的条件下，40天催出姜芽来，
我觉得这个结果还算可以，而且现在所有的姜块都没有失水的状态，仍然是色泽饱满。催芽到这个程度，现在就可以栽种到土里了。像这块姜比较小的，上面有2个芽，那么我们可以把小的那个芽掰掉，只留下1个芽就可以了。关于种姜的选址，姜是很耐阴、不耐强光的，喜欢温暖、湿润、阴凉的气候条件，所以我选在了这2棵大树和围栏旁边种植。栽种前，先给土里放一些底肥。我们自己家种姜一定要选择有机肥，这次我用了2种肥做底肥，一种是发酵好的羊粪，另一种是蚯蚓粪。蚯蚓粪是一种非常温和又营养全面，而且还不会烧根的有机肥料，而且还没有味儿，属于高级的有机肥了。我把这2种有机肥混合在土里，作为这次种姜的底肥。底肥混合好之后，把土壤抹平，然后在放入姜之前，给这些土壤浇透水。因为姜栽进去之后呢，就要控制住水分，不能让土壤太潮湿，以免姜会腐烂。所以这第一遍浇水要把它浇透，之后浇水就不要浇得频繁了。把姜摆到浇好水的土壤上，要注意间距，不要太密集。我们食用的姜属于地下块茎，所以在地下要留给它们生长的空间。然后在上面覆土，大概3厘米左右。最后浇一些水，把表层的土打湿即可。然后我们就可以等待着这些生姜出苗了。希望秋天可以吃到自己种的生姜哦。今天呢，我们了解了生姜的催芽的方法和栽种。姜的生长喜欢温暖的环境，怕寒冷，怕霜冻。在像我们这样4季分明的地区种植呢，最好是要等到气温上升到20度以上再栽种。今天我种的这些姜呢，到长成的时候，我会再录制视频来和大家分享姜的生长过程和收获的成果。感兴趣的朋友一定要继续保持关注喜小厨哦。身处热带地区的朋友和现在是春季地区的朋友，可以试试种种看。希望你们可以种出好的、健康的生姜。好了，今天的家庭种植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您的收看，咱们下一期再会。